好，做好心理准备哦，下一场可能就特别的难了。等一下，高级人龙争虎斗，我带另外一种药。60秒，打喽！好料，好料！好了，我们就出发喽。75等，他一样是掉60的，可是他是掉加额的。龙王阵会很难用吗？我觉得很好用啊，他应该是指龙王阵到高等的时候就没有用了，因为他现在等级也不低了。降低伤害吗？对啊，还有即时抗啊，压死啊，应该算还不错的啦。又是九龙王戒指。九龙王戒指，有人做99的吗？啊？99等的龙王戒指吗？99等龙王戒指有这个东西啊？在上面留言啊。因为在挂机，偷懒哦，这样不行啊！这懒得走过去耶，怎么还是前面而已？真的、啊？我很好奇，我如果把实听关掉的话，会影响我们的连线吗？会，一定会。不是，就是实听在雷。怎么讲？你设定是要开啊，你不开，他怎么会开启游戏？对啊，就连在一起。有，然后连了之后再关掉，会不会断掉？那你游戏应该也会受影响。这是不是我？谁？我调一下聘值好了，这样应该会好很多。可以调吗？我看到 Steam 有一个聘值的选项，3000对不对？啊？这不是写的3000那一个？它是自动5000啊，但是就我所知，聘值应该是越低越好吧？对啊。对啊。它写自动，然后5000，它预设是自动。就是说最延迟可以到5000一次，我不要，我宁愿牺牲我的那个效能，我要的是画面。嗯，所以要调多少会比较好？我刚刚直接调到250啊，最快了，不然你们也可以都去调一下。250。对啊，是听那边可以调，在设定里面。给我快挂11个好了，反正补药不缺。那、等你们，然后顺便看一下实听还有什么可以做。对啊，实听右键设定里面有一个游戏中嘛，游戏内伺服器的那个最高品质，你们可以调到250。你觉得如何？我觉得好很多啊，你觉得呢？250。对啊。那等我一下，我一路都是怪，没地方可以休息。个人觉得好很多，你们有没有觉得变顺呢？我还没调。对，我觉得好很多，有感觉了。它就是让你跟别人连线的频率变高啊，它可能原本的频率太低了，我觉得。品质。对啊，有一点点感觉啦。
越低越好吗？然后最低的还是会盾欸。对啊，还是会啊，但是整体来说没有像刚刚盾的频率那么高，我觉得。Hello， 是盾。感受一下，看你们有没有感觉。中射定，不行，中聘，我是3000，调250。对啊，调250。是调游戏中有，不用重开吗？可能要吧，不然我们俩再重开。应该要重开吧？应该要重开吧？好，你准备重开。对啊，下一场重开，我们来。体会一下究竟是不是这个问题。动动动动动什么动？哦，哇，这是无敌穿墙术的朋友，一路通啊！对，一路跑。在丢肥皂，你挑战肥皂，调了，突然卡掉。这样子应该好狠，我怎么痛？对啊，哦，动拳，好痛，还会波动拳。对啊，对啊，没有他那个应该是哈梅哈梅哈，连续的，小心哦，快没命啊，各位加油！对，我对，合理耶。然后他要放招啊，慢动作放招，球哎，哦，哇，在哪里？到你了，快吃，快吃！啊，来不及了，剩一条命哦，再死就输了。的啊，尽量闪 ，Victory， 好，宝箱给我开，我幸运90级。我应该只是顶多拿到加二的武器，看一下结果。加二，因为他最好的就加二的武器而已。对啊，冷刀改加二，新刀，骑兵刀加二，大家都加二吗？二啊，没错。对啊，跟我猜的一样。好，我去重开一下游戏，应该会好很多。顺便重开 Steam， 重开，对啊，等我。